恩典第一节，若无你怜悯拍开我心，哪里有路显明朝正脚步？若毋是你恩待也堪赦免，怎通放荡无回头上主的心？第二节，若无你慈爱望着我心，哪会今日较无殿中3000？若毋是你恩调临到我心，怎会服侍荣耀主圣所之中？第三节，若无你改变刚硬的心，哪有谦卑学习心灵相通？若毋是你恩膏更新我命，怎肯军队得胜主真道之中？若无你吸引正见的心，哪知听候启示美好之意？若毋是你恩慈光照引带，怎会开花搁结子荣耀主名？第五，若无你管教放肆的心，哪肯安静听叹天顶声音？若毋是你恩惠降及扶持，怎会成就主托付见证主恩？